在幸福球场罢工事件，三天的罢工之后，工会目前是暂停罢工的状况。那为什么会暂停罢工呢？是因为我们希望释出善意，让公司可以在下一次的他举办的活动之前，好好思考怎么样来跟工会进行协商。那只可惜因为罢工的过程里头，公司一直对于就是我们杆地，我们的杆地在这个在1998年就已经适用劳基法的杆地，他一直不愿意回应到底要不要给我们纳入，对，给我们合法劳基法合法劳健保雇佣关系的保障。那我们也知道说，其实前天劳动部长许明春许部长也有很多媒体在关心这个杆地的案件。那有记者媒体就问他说，那杆地这个本来就应该适用劳基法，这种假承揽该怎么办？但是我们许部长说会再研议。所以这就是为什么今天我们要到总统府这边，因为我们希望总统府可以正视这样的问题。球场一直强调杆地跟球场是承揽关系，根本不是雇佣关系，所以在场内的一切发生事故的话，是杆地跟客人之间的责任，球场完全不用负责。在前年今年的过年前，我们临近的一个球场也有一个杆地，他服务客人，站在客人开的车子后面，站在车子上不慎摔倒，现在变成了植物人。所以我们才会意识到说，杆地真的没有劳基法、没有劳健保的这个保护之下，是完全没有保障的。还有，虽然新北市劳工局强调幸福高尔夫球场的杆地与球场之间的劳雇关系是确定的，我们工会所发起的罢工、纠察线这些程序是不是完全合法？但球场的雇主仍不出面，也不出面跟我们面对面解决，除非球场的负责人出面来面对我们的协商，不然我们的罢工是不会停的。最高法院在104年的时候已经有一个判决，台上字第881号的公安检检册，假承揽，实事上这些杆地就是真雇佣。如果因为你一个标榜一个幸福高尔夫球场，竟然还用一个叫做历史的观念来继续的夺利糟蹋这样的劳工，我想金融业也没法做事。我们希望总统府这边能够帮帮我们，配合要求劳动部，配合劳工局，对幸福高尔夫球场做强烈的劳动检查，因为他们蛮严重的额外劳动基准团，也要要求他们好好的出来跟我们家福工会的姐妹们做一个沟通，做一个和谈，维护他们的工作权，这是我们第一个很重要的事情。第二个事情，我们要拜托总统府务必要责成劳动部，要针对全国所有的高尔夫球场要做劳动检查，并且要求所有的高尔夫球场对于他们所聘雇的杆地要给予所谓的雇佣。目前所有的高尔夫球场都是假承揽、假委任，实情真正的剥削劳工的这种工作，这种做法，台湾的劳工永远都是处在最这个低层。那这个部分，我们要拜托总统府务必要做这样子的方法。